人含着眼泪将炸弹绑到胸间，而此时窗外的马路上，2个怪物正压着一个人类傀儡，大喊着让暗中的他们出来做核酸。下楼后，他推开铁门，长舒了一口气，然后边走向怪物边喊：“我信你们，我来做。”然而手上的爆炸装置还是暴露了他的真实目的。蜥蜴人直接一炮下去，女人就像一团红色的水蒸气，瞬间消失得无影无踪。但蜥蜴人不知道，自己也走到了人类的陷阱中。随着楼上帽子哥的一声大响，如同点了炮的88，天女散花一泻千里。冲天的白烟过后，男孩跑上前捡起一根残布，胜利的放声高呼。欢迎各位来到2023年的地球。由于漂亮国不坚持科学防疫，很快被变异蜥蜴人暴力攻占，地球彻底变成地狱。男人沦为了他们工作的奴隶，而女人更惨，直接被活生生改造成孵卵的机器。为了不断扩大他们的种群，人类的高楼被黑科技瞬间秒杀，取而代之的是高耸入云的繁殖基地，每天制造的巨量甲烷气体融化了地球上的所有冰川，地球上的植被也都被毁掉，换成了更适合他们的邪恶毒株。人类已经完全和老鼠、蟑螂一样，只能躲在废墟的角落里苟延残喘，因为哪怕你只是和他们双目对视，你就会立马失去自主意识，瞬间沦为他们可以任意操控的傀儡。甚至邪恶的双手直接插入了人类的大脑，每天做着各种令人胆战的实验，就连大漂亮的总统也没能幸免，像蝙蝠一般被倒挂在巢穴内，任由摆布的做着各种大脑改装。但即便是在末日，哪里有压迫，同样也会有反抗。幸存下来的人类组成了最后的联盟，即便只能挤在黑暗潮湿的地下，过着吃糠咽菜与蟑螂共舞的生活，依然没有失去斗争的信念。利用有限的资源，更是还造出了少量可以抵抗魅惑的脑死，坚信终有一天会销毁蜥蜴人的巢穴，夺回属于人类的地球。但是每次还是要以更大的伤亡，才能换取一小步的胜利。直到一个人的出现，他就像圣光沐浴着的天使，圣经中拯救世界的救世主。在蜥蜴人众多实验的废品，靠着正确的肤色，他们直接找到了小黑，一半人体和一半机器的脑袋，让人看着不仅下饭，更让他拥有了可以预知未来的能力。 Help us, please. Tell me what futures you see. 又一批视死如归的战士奔赴了战场，带上最好的机枪和装甲车，直逼蜥蜴人的巢穴。一个刚孵化的蜥蜴人腿脚不稳地爬出了巢穴，赶到的队员们立马组织起进攻。然而面对坚硬的皮甲，远距离很难对他造成一击致命。摸爬滚打的一路逃窜下，蜥蜴人成功躲到了水泥柱。此时冲在前方的一米，不慎被蜥蜴人隔空打翻在地。就这么短暂的四目相对，男人瞬间就被蜥蜴人控制，拿着 AK 就向队友打去。无奈下，其他队友只能将其射杀，接着一拥而上，将躲在旁边的蜥蜴人几乎击倒。在黑暗的老巢中，蜥蜴人仍在做着各种恐怖的实验，废弃的头颅堆积如山，燃烧着的身体更是催化着无穷的新生命。Amir, you have to use what they gave you.